她自誉满清第一美人，公开照片却被评为奇丑无比。她由一介女子到执掌帝国47年的无冕女皇，却被骂是历史的罪人。本期视频让我们一口气看完慈禧的一生。慈禧叶赫那拉氏本名不详，1835年生于北京。关于慈禧的出身以及入宫前的经历，史书上的记载几近空白。她的真实名字、具体家世至今都未有明确定论，只知道慈禧是叶赫那拉氏，生于满清下5旗中的镶蓝旗，这在满蒙8旗中来说是垫底的等级。慈禧出生的时候，她的父亲叶赫那拉惠正是吏部的一个8品小官，主要干些翻译抄写的工作，在朝中的职位并不算核心，所以慈禧的童年生活可能并没有那么奢靡。1851年道光丧期结束，刚刚上位的咸丰帝颁布了选秀女的诏书，这一道诏书下来，各家都是喜怒不同。按清朝当时的选秀规定来说，凡是满13岁至16岁的满族在籍女子，必须参加每3年1次的皇帝选秀女活动。如果不选秀就直接定亲嫁人的，不仅自己要受罚，严重的还会连累整个家族都丢了官帽。毕竟整个天下都是皇帝的天下，没经过皇帝的挑选就贸然嫁人，那可是藐视天威的重罪。这也是甄嬛无心选秀但还得去参加的原因。不管你是想当宫女嬷嬷还是皇后妃子，都得通过选秀女这个途径来实现。所以对于入宫选秀这件事，有点野心的觉得这是天赐良机，是拼搏一把实现人生阶级跨越的好机会。但有的女子可能已经有了心仪的对象，参加选秀那是战战兢兢的，生怕被皇帝瞧上。咱们熟悉的甄嬛就属于这第2种情况。至于慈禧的想法，现在也并无史料来考据，只知道17岁的慈禧正好乘上了这股东风，入宫参加了选秀。这一刻起，少女的慈禧和日暮西山的大清王朝命运逐渐交汇，慢慢走上了同一轨道。1852年2月，18岁的慈禧由镶蓝旗的左领选送入宫，参加了8旗的选秀。这里咱们来科普一个选秀知识点，在古代选秀女可不是不挑的，总共分为3步。先是选出满蒙8旗之中的适龄女子，再从适龄女子中筛出长相极丑、身有残疾缺陷的女子，剩下的秀女再用车送到皇宫，等待皇上亲自挑选。此时的惠征已经发迹，升任到了正4品，安徽宁池太广道道员的官位上。慈禧的家世不能说突出，但也不是十分低微，在家庭的教育下，世家女子该有的礼仪教养，诗词歌赋她也是略懂1、2。慈禧顺利地通过了初试的筛选，进入了复试阶段。在神武门后场等待咸丰帝面见的时候，慈禧碰到了一位特殊的秀女钮祜禄氏。她端庄大方，知书达理，整个人的气质在一众秀女中显得截然不同。尚且稚嫩的慈禧敏锐地有了危机感，她直觉眼前这位女子会是她的强劲对手。也确实如此，这就是日后与慈禧分庭抗礼的传奇。太后慈安太后，一众秀女面见了咸丰帝。尚且还年轻的慈禧算得上是肤白貌美的御姐型美女了。太后当一在妙龄时，真是一位风姿绰约、明媚鲜明的少女，这是宫中人所时常称道的。中国第一位女外交官德龄公主，在我在慈禧身边的2年里写下了这句话，足以可见慈禧年轻时的容色倾城。咸丰帝见她眼前一亮，称她为端庄文雅，这人留下了她的牌子，赐号为兰贵人。清朝时期，后宫嫔妃分为9个等级：太后、皇后、皇贵妃、贵妓、妃、嫔、贵人、答应、常在，再往下就是没有名分的宫女了。慈禧的这个贵人位分算是倒数第3了，不高也不低。而同时参加选秀的慈安却被封为了珍嫔。慈禧与慈安一生的博弈，在入宫的第1天就拉开了序幕。刚入宫的慈禧虽然貌美，但却并不是很得咸丰帝的重视，夜夜独守空房1个月，也见不了咸丰帝几面。入宫后，宫人以我为美，嫌妒我，但皆为我所致，甚至因为门庭冷落，经常受宫女的冷眼。与之形成鲜明对比的是初入宫的珍嫔，入宫短短8个月，就从珍嫔一跃成为了大清帝国皇后。这件事给慈禧带来了极大的刺激，让她清醒地认识到了，如果一直死等皇帝来宠幸，可能一辈子也等不到这一天。
自己必须主动出击，来为自己创造机会。他打听到咸丰帝喜欢书法字画，为了创造共同话题，开始日夜不停地练习书法和画画。与此同时，他将自己每月的俸禄全都拿出来，打点了和宫上下的宫女太监，靠他们将自己的名声一步步传到了咸丰帝的养母康慈皇太妃耳朵里，狠狠地在康慈皇太妃面前刷了一波贤良淑德的脸。内外兼修，双管齐下，慈禧很快等到了一个契机。1854年，太平天国运动轰轰烈烈，洪秀全的大军来势汹汹，清军节节败退，偌大的帝国上下拿不出合适的方案。咸丰帝整日忧思满面，茶饭不思。慈禧得知这个消息以后，迅速地花钱买通了咸丰帝身边的太监，在咸丰帝的必经之路上演了一出蝴蝶复宠记。人比花娇的美人，就像干涸时隐现的一汪清泉。慈禧的灵动从容，迅速俘获了咸丰帝的芳心。慈禧一跃而上，成为了风头无两的宠妃。同年2月，慈禧因温和安逸被晋为一嫔，但这还远远不够，毕竟以色待他人，能得几时好呢？慈禧敏锐地注意到了咸丰帝当下面临的最大困境，那就是子嗣问题。咸丰帝年轻体弱，登基多年，却还未有一子。他的9个兄弟姐妹子嗣众多，对他的皇位一直是虎视眈眈。谁要是能为他生下第一个儿子，那日后的荣华富贵还不是指日可待。1856年，盛宠之下的慈禧为咸丰帝生下的第一个儿子，也是唯一个儿子载淳，这也就是日后的同治帝。面对强势的亲族势力，咸丰帝一直惴惴不安。载淳的出生算是给他吃了一颗定心丸。母凭子贵之下，慈禧被晋为懿贵妃，达到了她个人后宫升职之路的顶点。这以后，慈禧在后宫的地位仅仅次于正牌皇后钮祜禄氏。而在这一年，鸦片战争爆发，北有英法联军虎视眈眈，南有太平天国运动轰轰烈烈，示威的清王朝政处于内外忧患的紧要关头。体弱多病的咸丰帝在巨惊之下一病不起，根本没有精力处理朝政。可这偌大的国事，总要有人扛起。一次偶然的机会，咸丰帝发现自己的这个宠妃竟然精通满汉两文，还擅长书法，写得一手好字。于是慈禧就成了咸丰的私人助理。咸丰帝先是时常口授，让慈禧代笔批阅奏章，奏章处理多了在正式的耳濡目染之下，慈禧逐渐也有了自己的看法。在这个得力助手的协助下，咸丰帝肩上的担子一下轻了很多，也变得更为大胆，开始允许他发表自己的意见。久而久之，慈禧体会到了权力的滋味，迸发出了对权力的无限向往。在慈禧的上位生涯中，有3个重要的男人：咸丰帝、同治帝以及恭亲王奕欣。咸丰帝算是清朝的最后一位实权皇帝，他一生都专注于对自己皇权的维护，对内态度强硬，对外彻底摆烂。他滋生了慈禧对于权力的欲望，也一手培养起了慈禧的政治见识。他的态度对慈禧产生了很大的影响。1860年，英法两国发动了第2次鸦片战争，回师北上攻占了天津，京师受到了严重的威胁，整个清廷乱成一团。咸丰仓皇之下，带着慈禧、慈安等人逃往了承德避暑山庄。可能是看到咸丰大势已去，慈禧的行事开始张狂，经常翻阅各省传来的奏折，并大肆议论朝政，还经常收点底下官员送来的金银财宝，替他们打点官位门路。朝臣开始对慈禧颇有微词，劝说咸丰帝杀掉懿贵妃。在舆论之下，慈禧行事逐渐开始收敛。1861年，年仅31岁的咸丰帝在热河行宫去世，临死前留下一道遗诏，将皇位传给了年仅5岁的长子载淳，命仪亲王载垣、正亲王端华、景寿协办、大学士尚书肃顺、穆荫、匡源、杜汉、焦佑营等8人为顾命大臣，辅佐同治帝处理朝政。他又刻了2枚御赏和同道堂印的御印，分别给了慈安和同治，并规定之后的圣旨必须有这2印才能生效，以此来达到权力互相制衡的目的。因同治年幼，印章由慈禧代管。同年7月，年仅5岁的同治帝即位，定年号为祺祥尊孝真皇后钮祜禄氏为母后皇太后，懿贵妃叶赫那拉氏为圣母皇太后。为了区分2宫太后，朝廷给2人按上了慈安、慈禧的徽号，
以慈安为尊，慈禧为父，这也是东太后西太后一说的由来。至此，慈禧才算是真正的登上了历史的舞台，开始了揽权的一生。1862年，慈禧以皇太后的身份提出建议，皇帝太过年幼，实在是无法处理朝政，不如由两宫太后来代理朝政。慈禧这话乍一听，看似是为两宫太后谋利，但慈安为人寡淡，本就对权力不感兴趣，一般凡事大事都是慈禧说了算，这权力自然也会是慈禧一人掌握。不过慈禧的计划自然遭到八大臣的不满。所谓先帝亲封的八大顾命大臣，他们几人在朝中可以说是说一不二，自然不想放权。以载垣、肃顺为首的辅政大臣坚决反对慈禧干预朝政，以这样做既与组织不符，又违背先帝遗诏的名义，驳回了慈禧的诉求，并说我们以后议定的章程你们不需要更改，甚至连看都不用看，只要直接盖章就行。这话的意思是让慈禧和慈安安心在后宫当个颐养天年的太后得了，朝堂的事儿用不着你们后宫操心，这是要直接架空两宫太后的节奏。这番话自然遭到了两宫太后的反感。不过，虽然他们手中掌握着咸丰的御印，表面上与八大臣势均力敌，但在当时的热河周边全是八大臣的眼线。于是，慈禧、慈安俩人只能在暗地里联手策划一场政变。他们选取的第一个战友就是恭亲王奕欣。奕欣是咸丰的弟弟，为人聪慧，很有才干，与之相比，咸丰就显得有点平庸了。于是，奕欣在咸丰执政时期很不得重用，虽为亲王，但并无实权，经常受到肃顺等外姓大臣的打压。面对两宫太后抛来的橄榄枝，他毫不犹豫地接了过去，决定帮助慈禧除掉辅政八大臣。同年8月，奕欣经过多次请示，终于以奔丧的名义赶到热河。经过长达2小时的密谋，奕欣与慈禧最后在北京发动了政变。奕欣回京后积极笼络人马，最终这场奇降政变大获全胜。慈禧发布圣谕，否认了咸丰遗留的辅政遗诏，当场宣布了八大臣的罪状。肃顺被杀，其余大臣皆被流放革职。1861年12月2日，同治帝奉东西两宫太后前往养心殿举行垂帘听政大典，加封奕欣为议政王大臣、军机大臣领班及内政外交大权于一身。年仅26岁的慈禧正式掌握了大清帝国的核心权力，成为了大清的实际掌权人。此后持续了20年之久的两宫垂帘亲王议政的格局正式形成。1862年，已经掌握帝国最高权力的慈禧下派了一系列的指令。他先是清除肃党，重用奕欣，后又根据奕欣的提议重用了一系列的人才。奕欣算是当时领导班子里头脑较为清楚的当权者。他是一位十分洋化的人，喜欢喝葡萄酒、抽雪茄，在当时被人叫做鬼子六，曾被咸丰帝派去签订了耻辱的北京条约。在与英法的交锋中，他意识到想要打破中国数千年未有之变局，就一定要引进洋人的技术，通过学习他们的技术来使大清走上富强之路。这也就是倡导适宜长技以制夷的洋务运动。在慈禧的大力支持下，洋务运动搞得如火如荼，购买洋枪、洋炮，训练海军陆军，开办了一些新式的军事工业和民用工业来强兵复国，抵御外国侵略，并培养出一批具有西方视野的近代化人才。他重用曾国藩、李鸿章、左宗棠等人，在较短的时间内镇压了全国多起农民起义，使大清帝国出现了短暂的复兴景象。这段短暂的和谐安宁时光被称为大清的回光返照。同治中兴慈禧虽然试图改革，但他为了维护封建统治限制改革的幅度，所以至此以后清朝不断受挫，一泻千里。1865年，地位逐渐稳固的慈禧一把撕下了他与奕欣之间虚假的和平面具。慈禧急去了奕欣的一切差事，但奕欣在朝多年经营人脉稳固，再加上慈安太后的支持，奕欣在朝中仍有一席之地。1874年，13岁的同治帝突然去世，他此时并没有留下任何子嗣。为了继续垂帘听政，维持自己的统治，慈禧选中了自己的亲侄子载湉立为幼帝，也就是后来的光绪帝。1881年，慈安太后去世，两宫并尊，变为了一宫独尊，没了压在头上的这座大山，慈禧行事
更为肆无忌惮。他们三人之间的权力平衡被彻底打破，奕欣被慈禧果断踢出了朝堂。这以后，不管是朝堂还是后宫，都完全成了慈禧的一言堂。他对外唯唯诺诺，对内重拳出击，卖国求荣，依靠洋人势力打压宫中变法图强的大臣，就此造成了中国近100年的屈辱历史。1908年，一向健康的慈禧突发疾病。10月初时，慈禧在西苑度过了自己的74岁生日。11月14日，瀛台突然传来了光绪帝的死讯，慈禧将年仅3岁的溥仪立为了继承人，于11月15日，也就是光绪死后次日的下午2点，在北京中南海颐銮殿病逝，并在临终前留下了遗言：此后，女人不可欲闻国政，此与本朝家法相违，必须严加限制，尤须严防，不得令太监擅权。明末之事，可谓阴间。他的葬礼按照清代历代皇帝的规格举办，谥号定为孝亲慈禧端佑康仪昭裕庄承寿恭亲献崇熙配天兴圣显皇后，长度为清代皇后之最。至此，这位清朝的无冕女皇，执掌大清帝国半个世纪的实际统治者，轰轰烈烈的一生就落下了帷幕。但她为中国带来的影响却依旧持续着。慈禧在后人的眼中是一个很有争议的人物，如今对她的评价十分两极化。有人说她是历史的罪人，但也有人说清朝的覆灭是有多种原因，并不能单单归于慈禧一人身上。清朝晚期社会混乱，早期的慈禧也曾为了改变国家的现状而努力过，但清廷的视野还是在一定程度上阻碍了她的决定。在迂腐的清朝政体结构下，可以为政治改良提供可能性的道路已被层层封锁，只有大破大立的人才能拯救这个国家。而慈禧不是洋务派，也不是守旧派，而是纯粹的慈禧派。她的一切行动都是为了维护自己的利益而出发，她的改革受困于自己的阶级、自己的权力，能将这个暮气沉沉的国家修修补补，勉强支撑，已是极限。所谓大清帝国半个世纪的实际统治者，大清的最后衰亡，慈禧有不可推卸的责任。现代学者刘学昭曾一针见血说道：精于治术而昧于世界大事，是慈禧给中国带来一系列灾难的根本原因。而慈禧的一系列操作也确实致使我们民族背负着沉重的包袱，在黑暗里艰难摸索前行了许久。提到慈禧，你还有什么想说的吗？评论区里聊聊吧。